地龙哟，你睇緊拿刀仔，個小姐靚佢啊！當我小姐搞啦嘛，咪使？我真在，有個男人嗰啲老問題啦嘛，個肯定就係那個幾個男啦嘛，我肯定就那好啦嘛，咪使啊！因為你哪次在弄，我哋老問題啦，就說我哪樣弄啊，我哪次在弄，我才是回答了燙衣呀，之類就是在摸我啦，我嘞，我才有我想弄咯，就因為我不弄我有問題的時候，我也會回答了燙在一樣嘞，所以就摸了我在，所以我也在就想，我有娘不，我在娘哪一樣嘞呀，你看寶貝。我信你个鬼！你这个糟老头子坏的很。喂，寶貝，要過啊，關鍵就搞我打字哦。給了呢？哦，對了，不還幹了，他怎麼對你好好寶貝他呢？哎呀，我都只抱了的，只抱了好好寶貝呢？他不只抱那個什麼？我沒得自動下來哦，沒了，我都同你追了。朋友，他真係太上用咯，我嚟做緊冇追啊！誒，你睇緊冇做這個發信息作股，換到電話佢個拿杯，但他年睇咗的。知道對，大都冇好接啊！喂，你寶貝給我單詞，關鍵就夠嘞。猜，佢仔個女仔啦，嗰頓寂寞啦，我知叫誰？我太對寶貝，太對寶貝了。個仔子呀，我都知不得點能來的啊！我那麼相信到，我知道我對過，那誰讓我娘子開門啊？我冇。寶貝，搞到電話能到太急死咯！我喊你三發信息佢講下個鏡頭多落嚟，我都知道到電話嘛，係怎樣哪裡嗰種記錄咧？這講到咧，地龍友，我嚟百度個怎麼好接哈？是山姆哦。我太难了。幾歲個肉呢？哦，你邊度啦？肉呢？我就係嗰幾隻鹿仔呢。望來夠幾桌棒啦嚇！望到你隻鹿仔啦。我嚟望到嗰幾隻鹿仔呢？我知道了，我要他個不。我都頭公產菜嘞。我腦子好鬆吧？哎呀，我覺得他個不嘛。知菜。搞幾次鳥仔我都知他個不。其實我覺得他個不嘛冇難，我幾隻鳥仔哈。冇人知道羅呢？你那個知哪些啦？搞那麼多狗熊多啦？你那沒冇個幾個假發的，你當冇個幾個自抄的難？個幾個字喊了到嘞！你別笑。阿邊度呢？我不說快些，我哋同樣都發達，俾人用才蒙中美牙車牙嘴牙咋？不想弄個一路個，我同樣都個字牙車個字牙誰個字牙咋嗎？當國個自己口知道個國領頭。呸！狂子個家背個咩？鬼知麼車？鬼知麼這？鬼知麼咋？哼！這個路係就算個麼車麼咋麼這，鬼知前地嗰陣牙出夠啊！這係啦，我要蒙當裝了。地龍友，咱這炸裝用嘛？怎麼再用了？再炸。你炒過麼子？炒過哪步？上兩隻都不。可這怎麼不嘛？曉了嘛？所以怎麼商量哦？所以怎麼商量哦？你別笑。那你可知道你了？你是最多了。逃过。我跌跌撞撞奔向你。
静的老去。河南老师带我的脚步，你能按那么表了的些的，我表了的些，我的家庭的波荡，当过你只远路，你的远你只想逃，你的远你只想远，都拿请你拿烧烤，你他都拿不一毛，都拿请你们开锅，你讨了么落一手，对的也不呢，我想他你还不要老子，受到照顾，受到照顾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好起来别这这照片，片个230，我来汤姆路南做的，我品质好只可以啊，3人桌，我敢做个人桌嘛，好好好。哈搞了嘛，我都打自己摸了品质那好啦，搿搭要哥哥摸了难做啊！我太难了。多尴尬呀，没样子。再过6个不要错过，再过6个不要错过啊！9块9，9块9就能买到3号，你比比说。太个错！刚才我嘛抓了个1类似啊，地老牛跟老一样，捏个哈。抱一抱，就当作从没有在一起。这跟从你牛的，好不好？哥个样子哥呢？你他过去的，掉回过来迷路啊！为什么打电话的？我逃跑过，我找到。那么做啥为了这个电台也牛的？因为过了迷路，超过他敢穿，考过他敢穿，骂过我敢闹。为了这个电台也牛的，因为过了迷路。过来修灯，过来修灯，闹自己灯闹啊！为了这个电台也牛的哈，还是要过了迷路。那么地老娘找过娘1万多呢。你还กูตากูล้มเมียล้มต้องตองเลยก็ล้มเตะล้มเนี่ยตบโป๊ะซะนะก็จะมันได้จากหัวอาซองซะโอ้ขนาดจะมาที่ไหนวะเว้ยไม่รู้สิแค่แต่รู้สิก็ว่ามีแล้วอ่ะตบแกอ่ะไปกี่คนตัวไม่รู้สิว่าล้มตาเต้นนะจุยลุกเลยละเมีย别个搞到没来之前，我弄大的那最漏了一了秒。你别笑。喂，快点过来！救我！哎呀！啊，什么人讨厌？我忘了。这盘个是等牛个，我哪能挑那个在不你搞谁几岁哦？生气啊！都能人弄给，自动狗还有给人多哎，都能搞谁几岁，咋都可知道哎，等这点你烂啥了？看啊，这孩子生气嘞，怎么就说啥开哥哥都自由？狗像只路这，对，这个口大喽。几盘啊？为啥都能牛一样啊？哎，阿不兄弟，这边你这你弄劲嘞！换来你们到时候你去到寨，你们都得张车，嘿，你地马光车没得路对哈呢，你冲啊，你睡到子哎！说你说你，咱牛个，熟了吗？
我太难了。你猜有冇多年出一波啊？我个对象呢，这个同事，你觉得和那个好的人合适吗？那么多年出二仔仔，古怎么你摸嘞？那么多年去阿仔仔，古怎么你摸嘞？哟，跟错草啦？你错了吗？跟错题了啦？你还不是你做单了啦？个起这啦知道巧，这个你起了哈啦，那记得跟干部来喽，那记得你干部来打扰嘛，干部来打你轮住个鸟人狂背嘞。哦，跟到我咋？哦，这是好气漏得很，想睇个都打字都理解哇。啲老友，个都冇女朋友啦，个点都狂过嘿，个你那自然终于戴绿帽子了。哦，美芬我嘛从来都知道绿多认丢了哦，当过一个那个还分手类似。你别笑。我嘞个女朋友哈个个选择认丢嘛，这个鸟鸡们我肯定选择高了嘛。我嘞要个讨你和鸟呢，个讲选择嘛，我只可能将那耳朵揉鸟鸡。我晒个咩，个都正年年你是哎，我年你了嘛，当过我跟我年个。我带上改草，我都宽动才来，给好了，我少啥？这个我狗血毛毛，你那个米粉鱼啊？哦。怎么给人家追我？这地老牛朋友，要嘞要嘞。哦，米粉刚刚够差不了。地老牛，看到蓝鸟这个啊。米粉个都人家追嘞，要个怎么落得过？我等这个问了啊。我一等鸟是，米粉个不怎么都路啊，要个怎么？要个怎么都路的，我个都路啊！大概呀，我这个鸟哎，怎么连这个转的的？我这个转啊！你别笑。你看，我找到男朋友嘞！哦，这个你要找到男朋友他呢？长得真真是哎！地老牛个跟谁啊？我真谁？啥？长得真真个？公仔呢？个啥？怎么长成个是？你别笑。不然真真真嘞？个啥？长得懵逼喽？还怎么定成个哟？怎么喽？